这是两用型的，可以加满水清洗，也可以呢喷射型清洗。喷射型清洗呢，前几期都介绍过，现在就是演示一下加满水清洗的方式。这是一排12个鹅蛋槽，这是市面上买的咸鸭蛋，正宗的市面上卖的那种咸鸭蛋，黄沙梨的咸鸭蛋。